少女时代新闻：流水的女团铁打的少时6月女团个人品牌评价排名，少女时代全员上榜。爱豆新闻讯：17日，6月份女团个人品牌评价排名出炉。根据韩国企业评判研究所从2018年5月16日到6月16日对318名女团成员品牌数据分析结果显示，前100名中，少女时代成员全员上榜。其中 ，INI 泰妍进入前10，分别排名第8位、第9位。另外6名成员的排名分别是：第18位允儿，第21位Sunmi，第23位秀英，第28位徐贤，第60位 Tiffany， 第80位孝渊。少女时代新闻：180618，暗黑系女王散发强大气场，泰妍迷你3集 Something New 最后的预告照心脏狙击。爱豆新闻讯：韩国时间18日0点，泰妍官网再度公开泰妍第3张迷你专辑 Something New 最后一张预告照。精致细腻如洋娃娃的面容，卷曲的金发却掩映成人的妆容，在融化了的黑色眼妆包围之间，眼睛里的暗淡，面色的失神，却越发衬托暗黑系女王背后散发的强大气场，展现光与暗的界限之美。另外，泰妍的第3张迷你专辑 Something New 将于18日下午6点韩国时间通过各大音源网站正式公开，同时公开主打曲 Something New 完整版 MV， 敬请期待。少女时代分享180617，泰妍最新宣传照公开脸蛋天才的撩人姿态。17日下午，造型师 INS 公开了一张泰妍的最新宣传照，穿着红色长筒袜的泰妍展现出既帅气又无比撩人的姿态。这样是脸蛋和身材是真实的吗？少女时代英语 Girls' Generation， 韩语少女时代 Sonamo Shigei， 日语少女时代 SHJIDI， 是韩国 SM 娱乐于2007年推出的女子组合，初时由9名成员组成，成员包括有泰妍、杰西卡、山妮、蒂芬妮、孝渊、于丽、秀英、润娥及徐玄。2007年8月5日以 Into the New World 一曲正式出道。少女时代在亚洲以及国际都拥有广大的知名度，在韩国被誉为国民女团。少女时代的应援口号为：现在是少女时代，以后是少女时代，永远是少女时代。韩语官方粉丝名叫 SNE， 读音似英文的 So One， 韩文意思为愿望，应援色是玫瑰粉红色。少女时代至今拥有5支破亿 MV， 为 GIGOTA Boy、The Boys、O 及 MR Taxi、IGOTA Boy 及 G， 更突破2亿，是韩国有史以来拥有第2多破亿 MV 的女子组合。亦是首位拥有破亿 MV 的韩国组合。
2014年9月30日，10位成员的杰西卡表示，因与公司未能达成共识而退出少女时代，往后组合以8人形式进行活动。2017年10月9日，蒂芬妮·秀英及徐玄不再与经纪公司 SM 娱乐续约，泰妍、珊妮、孝渊、于丽及润娥则完成续约。SM 娱乐方面表示，少女时代对于 SM 也好，对于粉丝们也好，都是具有重要意义的团体，成员们也都绝无解散意愿，只是在有成员合约到期的状况下，对少女时代往后的活动，成员们会慎重的讨论后再做出决定。